音效调节，音效调节可以改变声音在各个波段分布，各个滑动条可以自由拖动，幅度不宜过大。下面有勾选哪些角色声效，可以勾选主播，然后播放下主播音频，然后拖动各个滑块来听调节效果。勾选随机调节，可以随机几秒到几秒自动变化一下音效调节的各个参数，变化范围可以选择在设定值基础上增减多少。我们手动拖动的值就是设定值。勾选随机音量，随机几秒到几秒随机变化一次，变化范围是在设定基础上增减。比如我们设置音量80，然后选择设定值基础上加0到10，那么音量就会在80到90之间随机变化。勾选随机语速，随机几秒到几秒更改一次模型说话语速，这个改变需要在几句话之后才能看出变化。这些功能可以改变声音的波形，增加声音的变化。同一句话每一次念出来、识别出来都不一样。